这个时候怎么啦？一个亿的翡翠岩石长什么样子呢？你们有见过没有？我反正还没有见过。之前经常跟我们送货的那个缅甸小哥跟我打电话说，今天有一个价值一个亿的翡翠岩石要我去看一下。我在想，一个亿到底是帝王绿呢，还是玻璃种呢，甚至是龙石种呢？他搞得很神秘，说在哪个巷子里面。我们现在去找他一下。一个亿的石头长什么样子？我是很期待的。买不买得起无所谓，我们看一看，又不花钱，是不是？来看一下那个200万在那里。200万。Hello， 石头呢？这里啊，你拿出来嘛，你神秘我也要。哎呀，好货嘛，好货我要看一下嘛。这个。对呀、啊。这个石头。怎么啦？这个水墨，你有我看不到，我卖这么多年的石头，我不懂吗？不要拍了，阿亮，我们走了。对不起，玉姐，真的，我这段时间真的没有钱吃饭，真的不好意思，玉姐，真的。你没钱吃饭，你不能跟我直说吗？我们合作了这么久，跟我送了那么久的货，没钱吃饭，真不好意思，真的。我跟你说，真的，可以跟我讲，我给你几百块钱，解决吃饭的问题是可以的，乱七八糟的事情我们不要做，听到没有？真不好意思。走了，不要拍了，还拍什么？真不好意思。